打針也救不了美軍。今天要來關心包括了美軍內部的各種問題，包括了士氣崩盤、清洗將領跟兵工廠造不出炮彈，美軍赤手空拳，難道真的能夠上戰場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來深度剖析。好，這一場中東戰事，我們來看到美軍對伊朗狂轟，火力全開，但是真正的危機是在美軍的內部，一支軍隊到底能不能打？考慮的事情有3件事情，包括了戰鬥意志，還有指揮跟後勤等等啊。但是這3點呢，美軍現在都陷入了危機。我們先來看到第一個危機，就是我們剛剛提到的有關於美軍的氣勢。赫格塞斯現在說呢，為了要提升美軍的氣勢，將會推動睾固酮治療計劃，未來30歲以上的官兵每年必須要接受這個濃度的檢測，如果呢數值不足的話，就會提供治療，希望提升整體官兵的體能、精神跟他們的戰鬥力。但是呢，這個話一出，立刻遭到各界的炮轟，原因是因為他們就說了，重點不是這個有關於荷爾蒙，重點是這個美軍是真的已經太累了。怎麼說呢？包括了林肯號持續在這個部署在中東地區210天，中間竟然只有靠港1天，可以說這些官兵都身心俱疲啊。還有許多人寫信向外界求救，還說呢，沒有人是為了這樣子才加入海軍的。官兵真正缺乏的不是荷爾蒙，而是他們需要休息，還有他們希望能夠輪調啊。這件事情看起來怎麼變得這麼的難呢？第二個是指揮體系現在也出現了問題，這是第2大美軍現在內部面臨的問題。近幾個月，美軍高層人事大動盪，多位高階將領他們乾脆自己提前退休，並且撤換掉了包括陸軍參謀長喬治等等的重要級人物。金融時報更是報道說，赫格塞斯在軍中已經營造出了一種讓人恐懼的氛圍，這個氛圍一路會延伸到最高將領、高層等等，而包括在這個軍事體系之內，還撤換了許多重要的大將，像是前4星的上將布朗，他也公開批評美軍正在逐漸淪為政治工具，而不是專業的軍事團隊了。好，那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酈將軍怎麼看赫格塞斯宣布的這個政策，就是要推動睾固酮治療計劃，並且做檢測，要提升軍力。酈將軍怎麼看？這赫格塞斯哈，我覺得他真的是沒有帶過兵。你認為打睾固酮哈，這個刺激男性雄風激素就可以讓官兵有戰力嗎？其實部隊的精神戰力哈是來自於這個你懂得人性。其實軍隊的戰力，我們講說是帶兵、練兵、用兵。你首先要懂得帶兵，然後其次你知道帶兵我們都經常講一句話嘛，帶兵要帶心哈。你能夠帶到這個兵的心以後，你才能夠有資格去談練兵，怎麼樣去訓練你的部隊哈。然後你會練好兵之後，你才能夠用兵，才能夠在戰場上面用兵。那現在來講，赫格塞斯居然想要用這個打針的方式來達到他這個練兵的目的，其實是捨本逐末了。你刺激了他男性雄風，那又能夠怎麼樣？現在關鍵，我們現在看這個，包括林肯號航母210天哈，官兵沒辦法休假，這代表了什麼？就是你赫格塞斯第一個，你的這個航母的軍艦你調度不足哈，你沒辦法應付這個全世界各地方發生的這種需求，所以你兵力調動不足。之前是這個福特號，現在是林肯號。福特號因為這個常年部署在海上，官兵過於疲累，所以造成福特號的官兵這個將馬桶堵塞，然後甚至於縱火，最後消極的去救火，讓這場火燒了整3天3夜，然後最後不得已，福特號現在是要回到母港做大修。那林肯號會不會也重蹈這個福特號的覆轍？你210天沒辦法休假，你知道這個帶兵首先要講帶人性，什麼？部隊的阿兵哥不是戰鬥機器，你不是說一個按鈕按下去以後，它打開機關，你給它充電，你給它打睾丸素以後，它就可以去作戰，不是，而是你必須要考量的是他的人性。什麼是人性？你知道，戰場上阿兵哥也是一個人啊，他人性就是貪生怕死、好逸惡勞。大家不要笑，這事實上是這樣啊。你如果說是沒有一個很好，他為什麼要替你去打仗？對不對？我為什麼要賣命去打仗？我為什麼要長期在海上這麼辛苦？我有家，人性就是我也要有家嘛。就像豬八戒一樣，他每天想回高家莊去娶親，想要放棄這個到西天取經，然後回高家莊去娶親生子。
還是我跟你講啊，你不要看啊，林肯號的官兵也是這樣啊，他就跟這個唐三藏那個團隊一樣，他也想回家。如果說你不讓他回家，不讓他休假，我跟你講，緊接着下來他就造反，因為這是最基本的人性，而這人性不是打這個睪固酮素就可以激發出來的。這個東西你必須要顧到他的，不管是人性上最基本的需求。好，所以我們看到這個戰爭部長赫格塞斯的鬼點子非常的多，除了打這個睪固酮之外，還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策劃清洗軍隊、重整軍隊。這個損失現在在內部軍隊正在擴大當中。賴老師有怎麼看？他沒有重整軍隊，他是排除異己，對，只要不能夠執行他的意志，只要對於他的老闆川普的理念想法有不同的意見的将領都清除掉，這不可以的啊。其實我們一個三軍統帥，他最主要就是要多聽聽這個將領的意見，而不是說今天將領跟他的意見不同就把他清洗。要聽，為什麼聽很重要？就是說你要做判斷，但是你要先聽嘛，你聽了以後，你聽這個將領跟你講是這樣，你聽另外一個將領他的想法，你再聽另外一個將領，那麼各種將領跟你提出他的專業的判斷了以後，你做一個三軍統帥，最後做裁決，這個裁決當然權力在你，可是你要先能夠監聽，可是問題就在於川普的問題是在於他不聽，他只認為我要怎麼做。我要怎麼做？我想怎麼做？那你能不能做得到？那對於赫格塞斯來講，他表忠誠的方法就是我就是100%執行老闆的意志跟老闆的理念。例如說，這個戰爭該不該發動打伊朗？所有的將領都告訴你說，絕大部分的將領告訴你說不能發動，因為這違反戰爭法。可是對於川普來講，就是說，那跟我意見不同的就開除掉。所以您看，第一波很多將領就被開除了。那要怎麼打法？他提出來的想法就是，那我就要怎麼打。很多将領說，你這樣打，這個損失會太大，可能不能這樣做。那那個川普不開心，赫格塞斯就執行了，再清洗一波。所以他並不是在重整軍隊，他是在排除異己，把所有不同意的這些將領都排除掉。可是到最後，戰爭整個證明，這些不同意見的將領他們是對的。他們說不可以這樣打。結果他們這樣打了以後，執行者的這些將領，結果造成了後果。你看，這樣打不像打，不打不像不打，然後整個拖死狗，然後讓全世界看到說，你美國的軍隊怎麼是這個樣子？戰爭打得不像話，沒有戰略的目標，怎麼會是一個這樣的一個軍隊呢？其實，赫格塞斯跟川普。他們不是在重整軍隊，他們是在糟蹋美軍。好，我們剛剛講到美軍內部3大問題啊，一個就是戰鬥意志，一個是剛賴老師幫我們特別講到的指揮系統，最後是它的彈藥庫的危機。我們現在來看到最新的彈藥庫危機做了一個最新的統計，就是美國他們最基本需要用到的炮彈、飛彈跟攔截彈都是不足的。最諷刺的是，美國砸了4.69億美元打造的新的兵工廠，到現在還沒有開始正式的量產任何一枚的炮彈。美國智庫也做了一個分析，就算現在假設把它全面啟動戰時生產，也需要2到4年才能夠從下單到交貨才能出貨。那很罕見的，美國參議院在這個時候關鍵時刻還擋下了年度的國防授權法案，代表大家不希望川普繼續打了。那楊老師又怎麼看？這個兵工廠案很誇張。他當然也是因為在俄烏戰爭當中，美國不斷的提供給烏克蘭這個炮彈。他希望能夠就是增加庫存，到每個月能夠生產大概10萬枚，就是155毫米炮彈。他就是要證明這個項目。那結果2025年10月的時候開工在德州，那希望能夠這個增加生產。結果呢，他為了要趕時間，他去把一套舊的 M107炮彈的這個生產線那個時候是1958年的時候，這個裝設的，他就把它搬到這個德州的廠來，然後呢去做改，結果越改問題越多，反而本來是希望能夠在3年後，就是在今年能夠增產的，結果現在他的炮彈每個月只有3.6萬枚，那這個問題還沒有辦法解決，他已經投了4.7億美元了，所以就被美國的這個叫做監察局就整個就指出來這個問題。不可思議的嚴重，那因此這個是一個單一個案嗎？還是說美國的其他的整個軍火的生產都沒有問題？其實現在
問題到處都在出現，尤其最關鍵的那個稀土跟關鍵的這些這個金屬被中國大陸給管制之後，雖然對美國是沒有，因為延長到今年的11月，所以到今年的11月，美中之間是不是能夠再把這個稀土出口管制能夠再延後，這個變成是川普政府現在一個非常重要的挑戰。但日本已經碰到問題，日本又相當程度有在幫美國做這些彈藥，比如愛國者飛彈 F-35裡面的重要的零組件，所以將來美國的整個軍工產業的發展會碰到一個越來越難的這個困境。為什麼？因為錢越來越花越多了。今年全世界的國防預算加起來3兆美元，裡面軍工產業的產值就來到1.6兆，所以很大一塊都是在這裡面。傳統的彈藥都已經碰到這種問題，還有新的無人機、AI、網絡的太空這些問題，其實都會有大筆的錢進來。那你大筆的錢進來，你怎麼去面對美國的這個整個官僚化的生產？尤其是美國不時還會碰到像是俄烏戰爭這種及時要趕快去增加庫存的這種思維，還會不斷的出現。然後呢，再加上你的關鍵的稀土。